周三你干啥子？陈老姐，那医生说的对哈，喊你。你老二是副船长的嘛？你现在你还不在划，划了就可以睡了。你没划过。我划了两三年，该见不了我划一次。就是噻，我过了好多天我才划一下的。哎呀，算了，划了我也不想干了。这儿安心你自己种，我放假了我出去耍去。我每次说出去，我都没有去想着说娃儿还屋头边要去的。对呀，反正两张。反正我现在是想追人的黑，两晚就给你踹进来。你看到啥子嘛？写的啥子哦？这个你看嘛，这个病例，然后结合符合。那这没说良心吗？我想，我去看。脉络，宠辱头状瘤，
这我是那是一种少见的良性肿瘤。哦，那没事的了吧？没事的，没事的，我又好就好了，我动不动呢。良性的就是他。哦，那我高兴点了。啥子良性的啊？这是让你睡得着了。这让我高兴了。嗯，我不高兴的很。走了吗？我下课。不行，这个。你明天做啥？你不去？养老子啦。等啦，等他自己需要去，明天自己需要去车站，我们先下课。哎，明天还生我去了，你怎么？你还拿东西不？拿了的，我打杯红梅去。好嘛，走，去我。走嘛，我没走。你走噻，我看你走得成。哎呦。有本事你别回来噻，你养老汉就是该住。老子儿。哦。呀。又去买别个你就不来整啥子嘛整啊，家庭对你的时候都是假的，只有韭菜跟人家是好哥们儿，是不是？只有奶茶每天能让你是高兴的到。我觉得真的要是说不行你吃了多了是又伤身体，你看你人成啥子格式嘛，对你好反而觉得我们是整你害你，你媳妇按照我来掏，来把老妈接一下去，就是你要接呢你自己你可以接。你看你早看书，像你这种我才算了。一个人找你，把人家也回家来，一回家来你就这样来，真的是看到老虎走了。